仔高雄市远景妇女协会也出着争议，有社工出面来指控协会，讲每个月拢会写一张纸条啊，予社工，要求社工爱照面顶的金额，甲部分的薪水回捐予协会。讲这种的恶习已经有10档这么久了。代志曝光了后，有其他的社工疑似去互算秋后笑，被逼来签下着切结书，恶意去互洗头路。 嘴巴上说的要资遣他，可是要他签的却是一个自愿离职的切结书。董事林互逼签名，遭受到恶意的洗头路，威胁伊的头家就是高雄市远景妇女协会。2个月的真照社工野了，每一个月发薪水就会收到协会硬写来的纸条啊，来按照顶头的金额来到银行将薪水佮捐转予协会，和年终的奖金嘛同款。像安尼的代志已经发生几10档。1年多以来，全部的捐款就是53000多块。即马代志曝光了后，协会即马慢慢开始找人算账，防尸体的社工即马已经失去重要的经济来源，情绪是完全无法度接受。逼他自愿离职，甚至是把他逼到要自残、要跳楼。会议记录上面有提到，我说必须他们自己要在账务的部分要交代清楚。你们现在这样子一场切割秀。 协会写纸条啊，要求将薪水捐倒转来，还有这名社工无代无志就去用洗头路，这拢已经违反着劳基法的规定。劳工局即马嘛介入处理，即马这个社工嘛希望中央、地方政府拢会当重视，莫阁有这款代志阁来发生。